今天查克拉还行，可以解说一下。九宫是一个岩白虎哦，这个最重要的画面已经略过了，就是疯狂刷手气卡。其实之前的牌也挺好的，应该还能看吧？哦，还能看。第一次老天给的是逃拆无拆，第二次是杀杀九拆，然后硬是换到了这张最关键的牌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。休养生息。被吹得这么玄乎的这张牌是有什么特殊的功能吗？命中注定有这一次乱击之旅到底有何结果？随痛而至。我们要不再背一遍课文吧？雷杀！我昨天背过了，今天就不背了，改天吧。放箭！放箭！春花一顿乱击，
红颜去。袁绍在这个时候已经用杀卖过荀彧了，但正如我所说的，路人记不住，他忘了。这个袁绍主忘记了自己已经砍过这一刀，你马上就明白我到底在指什么了。恨随痛而去，先父大任不敢忘怀，只怕情难。征南过牌保证了自己的存活，征南的牌已经非常好了。放箭放箭，先父大任不敢忘怀。征南的牌就已经哪管着天下洪水，铁锁连环骗的第三张牌，普天之下没有洒下半步道，想要去拆却被夏侯氏给无懈掉。普天之下，这个时候我的判断是张角就算能雷击出来他应该不至于黑桃，但万万没想到咔嚓一发黑桃把我炸了，炸了之后梁柱过牌灌石砸血两点输出，过河拆桥，拆掉的是一张红，
这个时候 A 调主 A 主攻，主攻球桃，抛乱球牌求曹睿，却失败了，趴掉了，自救回血，过牌给桃，再过牌，万箭齐发，游戏结束。可前某为始，往说之。
难。 bug 呗，无所谓。过河拆桥，南蛮入侵。
立业，封其应子，圣其时也。南蛮入侵，雷杀。如有良策，何必？每天都有小机灵鬼在最后偷袭我一下啊！昨天是个曹冲，哦，想想是曹冲，是的，昨天是曹冲。曹冲说我让我偶像赢，怎么了？今天这老哥壮壮牛逼，感谢大家的厚爱啊！那好了，今天的抽搐就到这里吧，我们明天再见，在下先滚为敬，各位告辞。